番茄中含有一定量的维生素和膳食纤维，还含有番茄红素。番茄红素是一种使番茄变红的天然色素，它在人体内的作用和胡萝卜素类似，是一种较强的抗氧化剂，可能在一定程度上具有预防心血管疾病和部分癌症的作用。根据俄亥俄州立大学的科学家的报告，每周吃五次番茄，不管是罐装、生、熟、汤、番茄酱或果汁，能提供足够的番茄红素，将癌症和心脏病的风险降低一半，并改善肺、眼睛和皮肤的健康。